大家好，我是瑶瑶，今天用紫薯来和大家分享非常好吃的早餐做法，非常的营养，补血又补气，好吃又健康，而且做法特别的简单。准备三个大小适中的紫薯，先把它的外皮削去，然后把它清洗干净后放到案板上，切成薄片，切好装入盘中，包散一些，放入蒸屉中，端上锅蒸熟就可以了，蒸到这种软烂的程度就可以。现在把它取出来，倒入大一点的碗中，用一个趁手的工具压成紫薯泥，这个样子就可以。现在加入200克糯米粉，准备150毫升纯牛奶，一边倒入一边搅拌，一点点的加，比较好掌握的同时也更容易搅拌。揉成这样的面絮后，加小小揉面，就揉成这样软硬度适中的面团就行，因为是糯米粉，不用太光滑都可以。取一点放在手心，把它捏紧实一些，然后团成圆。丸子的大小根据自己的喜好来，可大可小。装入盘中，全部做好，把它倒入提前烧开水的锅中，用铲子晃动几下，防止粘黏。在水烧开之后，加入100毫升凉水，再用铲子晃动一下。第二次烧开之后，再次加入100毫升凉水，就这样重复三次，这样煮出来的丸子圆润光滑，不破皮。在第三次烧开之后就可以出锅啦，放入凉水中过一道，这样丸子不但不会粘黏，口感还非常的清爽，过水后就可以捞出来了，不用泡得太久。装入盘中，放一旁备用。现在锅中放入3块红糖，倒入250毫升水，用铲子晃动使红糖融化，在水烧开后下入紫薯丸，用铲子晃动几下，防止粘黏到一起。把汤汁煮至这样的粘稠状，丸子上色就可以出锅了，装入盘中，再撒上一层椰蓉，增添色彩香味，没有的也可以不用。简单又营养的紫薯丸就做好了。紫薯本身营养丰富，富含纤维素，促进肠道蠕动，还有大量的粘液蛋白，增强免疫力。这样搭配做出来，可以补血补气又顺气，女性朋友可以多吃一些。这样做出来的紫薯丸非常的 Q 弹软糯，夹杂着一股淡淡的奶香味，搭配着椰蓉，一口吃下去又带着淡淡的清香，全家人都非常喜欢吃。如果你也喜欢了，就收藏加关注吧。我是瑶瑶，感谢您的支持。